这个男人居然管一个小学生叫老婆，最离谱的是小学生还真是他老婆，而且天天给他做便当。一切要从20多年前说起，那时候龟介是销售部新人，在做报告的时候被前辈们怀疑，只有同事桂慧感受到了他的方案的前景，愿意帮他说话，两人也因此而结缘。忙完之后，桂慧还给了龟介一份自己做的便当，因为他刚好今天有个聚餐，看龟介吃得那么开心，自己心里也高兴。后来为了报答桂慧的这顿便当，龟介也主动邀请他出去吃饭。再后来两人谈恋爱，结婚，还生了一个女儿，日子过得幸福无比。可就在10年前的一天，桂慧出车祸去世，龟介的时间也仿佛停滞了一般，每天都像行尸走肉一般活着。直到这天，他在门口和一个小学生擦肩而过，那一瞬间，小女孩儿的脑海中有无数记忆闪现。回到家后的龟介跟女儿打了声招呼，两人吃的是从便利店买的便当，吃饭的时候也没有任何交流，就仿佛他们的情绪全在桂慧出事那天耗光了。这时门铃突然响了，龟介开门发现是刚刚的小女孩，上来就说我是你老婆，也是麻衣的母亲。龟介虽然不明所以，但还是让小女孩进屋了。小女孩说了许多只有他们一家人才知道的各种事情，比如结婚纪念日，比如告白的地点，还有麻衣的初恋，以及最后的家族旅行发生的事情，这些不可能是一个陌生小女孩能查到的，那就只有一个可能了，面前的女孩真的是龟介的老婆桂慧。桂慧自己也不知道是怎么回事，她现在叫万里华，也是刚刚才想起前世的事情，10年前出事故，现在她又刚好10岁，所以大概是轮回转世之类的吧。今天碰巧经过这附近，又碰巧和龟介擦肩而过，才全部记了起来。这么离谱的事情，龟介和麻衣妇女居然一下子就接受了，因为面前少女的讲话方式和气质简直跟桂慧一模一样。说着说着，龟介就哭了起来，结果桂慧却大发雷霆，质问这惨淡的晚饭是怎么回事，难不成我死之后你们一直都在吃便利店的便当吗？接着又问起了女儿现在的状况，得知麻衣在居家办公，立马开始教训起来，年纪轻轻的不出去怎么行，赶紧出去找男人啊，而且女儿随她长得好看，不趁着年轻多交几个男朋友不就可惜了。教训了一下这对妇女之后，小学生桂慧就得回自己家了。不过为了改善他们的饮食，之后周一周三和周四他会给他们做便当。等桂慧离开之后，龟介却没忍住追了上去，抓着小女孩的肩膀哭着说想她，和桂慧一起活下去就是龟介生命的全部意义，所以才会在妻子死后过得那么浑浑噩噩。可桂慧却希望他们都能向前走，如果龟介自暴自弃了，麻衣要怎么办呢？桂慧用命令的语气让龟介好好活下去，而现在的他已经是别人家的小孩了。龟介的心中无比复杂，不过他很听老婆的话，当即保证一定会做给桂慧看的。第二天，龟介就仿佛换了个人一样，就连同事们都敏锐察觉到了不同，其中一位女同事还跑去和龟介一起吃饭。龟介今天带的是老婆做的便当，一想到小学生妻子用短小的四肢拼命给他做便当的模样，龟介就觉得幸福，而且便当还是一如既往的好吃。就是这时候女同事过来了，问她是不是遇到了什么好事，龟介也忍不住分享，但又不能跟别人说自己的老婆投胎转世还保留着前世记忆，只是说她找到了曾经失去的无可替代的东西，所以现在对未来的生活充满期待。女同事便没再多问，言语之中隐晦传达了对龟介的好感，可惜龟介似乎没有听出来，所以在女同事邀请她当自己的便当搭子之后，龟介没怎么犹豫就同意了。而桂慧每天都会往家里跑一趟，龟介还给她买了个新手机方便联系，就是手太小，很多地方都按不到。看到妻子这么可爱的模样，龟介没忍住拍了下来，还打算做成手机壁纸，要是同事问起来就说这是他老婆。桂慧简直无语，你同事不报警把你抓起来就算好了，冲上去抢手机想把照片删掉。麻衣一回来就看到这幅场景，妈妈回来之后她也对生活充满了希望，现在准备转职了，还换上了职业套装，感觉家里的氛围又回到了曾经幸福祥和的状态。龟介也很开心，决定鼓足干劲做一顿猪排盖饭，麻衣也前去帮忙。第二天龟介一出门就看到了桂慧，可今天明明不是做便当的日子，桂慧解释自己刚好有空，而且实在不想浪费晚饭剩下的食材。龟介笑得跟痴汉一样，觉得老婆肯定是太想来见他了。到了吃午饭的时间，
龟介刚准备拿出便当，女同事就追了上来，因为她也知道龟介今天不会带便当，所以故意带了两份，其中一份自然是给龟介的，而龟介居然就这么关上柜子，吃了同事带的那份便当。到了下班时间之后，桂慧一直在家门口等着，却迟迟不见龟介回来，就去找了一下，发现龟介一个人坐在公园的长椅上吃便当，立刻上去给了他一个锁喉，问他怎么回事，龟介就解释了一下，说下属也给他做了一份便当，为了搞好职场关系，他就吃了下属那份。桂慧立刻察觉出不对劲，得知是单身女下属之后，就瞬间明白了对方的用意，不过现在的他也不好说什么，而且在听到龟介说不愿意浪费他好不容易做的便当，所以才在公园里吃完的时候，又觉得一阵感动。龟介已经体会过一次失去的滋味，不想让他们作为夫妻相处的宝贵时光被敷衍和谎言所玷污。桂慧又无奈又有些感动，再一次深深意识到龟介是真的深爱着他啊。桂慧一家人去水族馆，没想到时隔十年还会有如此幸福的时光，龟介直接感动哭了，真希望这份幸福能永远持续下去。桂慧看到后直接给了他一记肘击，这么大人了也不嫌丢脸。休息的时候又问了女儿的情况，蚂蚁找工作不太顺利，因为她觉得自己不太擅长和别人相处，上一份工作做了三个月就辞职了。桂慧安慰她不用着急，可能只是那份工作不适合她，人也一定会有适合自己的职场。被妈妈鼓励过之后，蚂蚁一下子轻松了许多，桂慧不愧是他们一家的支柱。可这样厉害的桂慧在自己现在的家庭却过得并不好。这天桂慧又给龟介做了便当，龟介才意识到自己一直没给食材费，从包里拿出一沓钱就给了桂慧。桂慧只从中抽出了一张，被龟介这么一打岔，原本想说的话也说不出来了。而龟介给那位女同事手屋带了伴手礼，告诉她自己周末和家里人一起去水族馆了，但其实龟介对这个女同事一点想法都没有，他正沉浸在失而复得的喜悦中呢，不知道老婆这会儿在学校有没有好好吃饭。仔细一想，桂慧现在是小学生的身份，会不会跟那些幼稚的同龄人相处的不好呢？事实上桂慧在学校里也是跟小大人一样的，有两个女生起了争执，她就站出来当法官裁决，起因是妹妹投说双马尾的房间很脏，她觉得自己只是说出了真实想法而已，双马尾却气她把这件事当着男生的面说了出来，害得自己被嘲笑，就算不是故意的，那也是妹妹头的错。桂慧就先让妹妹头给双马尾道歉，可双马尾坚持不肯原谅，桂慧就有些不耐烦了，以大人的语气教训他，要是总在这种小事上斤斤计较，长大会遇到很多麻烦的。接着开始像老阿姨一样告诉他们为人处事的哲理，小学生哪里听得懂这些。双马尾居然还嘲讽桂慧是大婶，还说男生可不会喜欢多管闲事的女人，他以后肯定结不了婚的。殊不知人家已经有了一个40多岁的老公。这时班上的一个男生走过来，表示他觉得桂慧很不错，放学后还追上桂慧要跟他一起回家，两人也算是青梅竹马了。男生自然察觉到桂慧最近的变化，感觉开朗了许多，而他为桂慧的变化感到开心，因为去年桂慧的父母离婚的时候他表现得很消沉，桂慧随便含糊了过去，因为自从觉醒了前世记忆之后，对于这辈子发生的许多事他都记不太清了。现在他和妈妈相依为命，然而桂慧一回家看到妈妈的鞋子，心情立马紧张了起来。紧接着妈妈沉着脸从里面走出来，质问桂慧去哪里了，为什么这么晚才回来。桂慧只能坦诚自己去了水族馆，又撒谎说是和朋友在一起，钱是从每天的晚饭钱里省出来的。妈妈一听立刻就怒了，他对桂慧的控制欲极强，不允许桂慧做出任何未经过他同意的事情，甚至还要求桂慧把剩下的钱全部交出来，拿了钱却还是不相信，觉得肯定还有，就跑去桂慧的房间搜查。桂慧想起来龟介给自己买的手机还在抽屉里呢，想要阻止却被妈妈一把甩开，还好关键时刻妈妈的手机响了，接完电话后的她心情好了一些，没再继续搜找桂慧的房间，只是命令他以后不能再欺骗自己。躺在床上的桂慧开始思考自己是不是不能再这样下去了，而龟介和麻衣对此一无所知，还在计划着等桂慧放暑假去哪里玩呢。桂慧的情况太特殊，肯定不能去太远的地方，只能找个近一些的一日游，所以龟介就发消息问桂慧能不能抽一天时间出来。桂慧刚想拒绝，
就听到妈妈打电话的声音，妈妈似乎要跟什么人出去玩儿，这也就意味着在那一天桂慧是自由的。她果然还是不舍得拒绝家人，归建一听桂慧同意了，迫不及待就开始计划起来。殊不知桂慧此时心里有多纠结，自己毕竟已经转世有了新的家人，继续这样下去只会给两边都带来伤害，所以她决定下次见面就坦白，之后就不要再见了。归建他们一家人去看了向日葵，还让路人帮忙拍了一张合照，尽管这里又美又好玩，可桂慧一副心事重重的样子，归建就卯足了劲儿想哄她开心。最后桂慧也忍不住享受起了这次旅行，只是休息的时候又绷起了脸，归介便把他放在了自己脖子上，这可是难得的机会啊，能够让妻子坐在自己肩膀上。最后三个人精疲力尽回家去，归慧把从景点处带回的向日葵插在了花瓶里，归介和麻衣忙着点外卖，再不说就没有时间了。归慧面色严肃地坐到了桌前，今天过得太快乐充实，让他都有些没办法说出原本打算说的话了，可他又必须说出来，结果还没开口房间就暗了。紧接着麻衣端过来一个漂亮的蛋糕，然后祝妈妈生日快乐。原来今天刚好是他前世的生日，桂慧自己都忘记了，没想到归介和麻衣还记得，归介表示怎么可能忘呢，毕竟他们可是一家人啊。怀着复杂的心情吹灭了蜡烛，桂慧让麻衣先不要开灯，自己跑去卫生间冷静了一下。归介和麻衣自然看出来他今天的状态不对劲，知道桂慧肯定有他的烦恼，而他们能做的也只有尽全力和桂慧一起开心生活了。归介说的这些话全都被桂慧听在耳中，他在卫生间里泣不成声，整理好心情才带着笑容出去，原本想说的话被他深深埋藏在心里，说出口的就变成了谢谢，结果反而把女儿给弄哭了，一家三口一起哇哇大哭。桂慧也认清了自己的内心，果然还是想跟他们一起生活，因为他们是他的太阳啊，反正自己现在只是个小学生，那任性一些也没关系吧。麻衣终于找到新工作了，归介和桂慧就一起给他挑了一份入职礼物，这次的工作是教客户如何使用电脑，需要时不时出差进行实践，这下他们就没办法一家三口去看烟火晚会了，上一次三人一起看还是十年前呢。归介一句话就勾起了三人的回忆，可惜桂慧那天也出不来，这个计划就不了了之了。不过归介的女同事守屋倒是会和朋友一起去，另一边麻衣已经出差去了外地，他负责的客户是一位年轻男人，但他的前辈讲完注意事项后就去其他客户那里了，让桂慧一个人加油。不过这个男人看起来一脸不耐烦的样子，麻衣心中就有些忐忑，交的时候对方也一直很冷淡，根本看出来到底懂没懂，这让麻衣感觉有些挫败，就给妈妈打了电话，说自己工作遇到了一点挫折。桂慧就安慰他，不可能从一开始就会顺利的，而且如果自己就是照本宣科的话，是无法将心意传达给别人的，可以试着用自己的方式来和对方交流哦。麻衣恍然大悟，接着桂慧又带来一个好消息，他们可以一起去看烟花了，因为今天他妈妈会晚点回来，不过归介可能没办法跟他们一起，毕竟是工作日，没想到归介也提前下班了，觉得还是去看一看比较好。而守屋则是和自己的好朋友一起去，两人都穿着漂亮的浴衣，在半路上还遇到了归介。好闺蜜以前听守屋提起过这位上司，决定帮忙助攻一下，就上前邀请归介陪他们一起去看烟花。归介觉得都是同事，一起看也没什么，就帮忙占了个好位置。好闺蜜果断找借口撤退，给守屋和上司留下独处的空间，结果守屋居然追了上去，解释自己和归介先生并不是那种关系，只是一起吃便当的搭子和朋友，解释完就又回去了。但在那之前，归介先遇到了桂慧，等会儿麻衣也会赶过来。归介一听脸顿时红了，他们一家人之间果然牵连着命运的红线。然而桂慧只觉得他丢人现眼，刚说完烟花就开始绽放了，眼前的烟花虽然漂亮，可桂慧却回忆起了上一次一家人一起看烟花的场景，那时候麻衣吵着不想回家，桂慧就安慰他明年还有机会，谁能想到这一等就是十年。注意到旁边看得专注的归介，桂慧突然握住了他的手，那一瞬间归介仿佛看到了妻子的前世，结果守屋在这时候回来了，归介刚想介绍桂慧是自己的妻子，就被桂慧狠狠踩了脚，用符合年龄的小孩子语气自我介绍是亲戚家的孩子。
得知上次就是这位年轻漂亮的女同事给龟介做的便当，桂慧下意识觉得对方对龟介有意思，所以一直在悄悄观察着手屋，发现这孩子真不错，就借口去接麻衣，给两人留下独处的空间。而麻衣此时已经快过来了，手屋想着应该给上司的女儿留个位置，没想到一起身踩到了饮料罐，情急之下龟介伸手接住了他，两人双双摔落在地。这一幕恰好被麻衣撞见，十年前那次烟花大会的场景还历历在目，一扭头老爸出轨了，麻衣的眼泪夺眶而出，桂慧也赶了回来，赶紧解释这是龟介叔叔在路上遇见的公司同事，言下之意他们并不是约好的，可麻衣根本听不进去，手屋也立马道歉。麻衣知道自己不能在这里发脾气，随便找了个借口就回去了。桂慧担心女儿也追了上去，手屋越发觉得不好意思，让龟介代替自己向麻衣说一句抱歉。回家后龟介就说了，而麻衣只是质问他和那个人是什么关系，此时的龟介还没意识到问题的严重性，乐呵呵表示他们偶尔会一起吃午饭。手屋也一直担心他精气神不好，虽然年龄差距有点大，但他们是很好的朋友。麻衣听完直接骂了一句恶心，就跑回了自己的房间。龟介居然还不明白女儿为什么会生那么大的气，桂慧倒是能理解，他们一家三口阴阳两隔了十年，好不容易又重新团聚，所以麻衣肯定不愿意让其他人介入其中。龟介这时才意识到女儿误会了，桂慧心里更不是滋味，自己的死亡让丈夫和女儿的时间都停滞了下来，可正因如此，她才希望龟介能好好陪着麻衣，如果麻衣能健康长大的话，或许也能接受新的家庭关系，而不是像现在这样如此排斥。说完后桂慧进去和女儿谈心，其实在刚觉醒记忆还没见到龟介的时候，她就已经做好了丈夫会再婚的准备，毕竟她现在只是一个小学生，而且正是因为在乎家人，她才不希望他们因为自己而感到寂寞。桂慧反驳，可是妈妈明明就在这里，所以她还是想像过去一样三个人一起生活下去。一直站在门口听着的龟介终于开口让他们来客厅一下，然后写了一份结婚申请书，作为让他们家庭不再动摇的证明。这份申请书自然不能让外人看到，却能让他们自己心里明白他们是一家人，这是无论如何都不会动摇的。说完后龟介又郑重向女儿道歉，除了这次的事情以外，还有在妻子去世后作为父亲没有好好面对她，没能让她及时走出桂慧去世的伤痛，以至于活泼开朗的女儿变得像现在这样内向。一家人把话说开后，麻衣也后悔对父亲说出了那样的话，明明妈妈去世最难过的就是爸爸了。而龟介再一次向桂慧深情告白，这十年来也不是没人劝过他再婚，但他无法和除了桂慧以外的人在一起，他对桂慧的感情以前不会变，以后也不会变。最后桂慧和麻衣也在申请书上签下了自己的名字，哪怕只有他们三个人知道，他们也是最幸福的一家人。麻衣今天又要去出差了，而且还是上次那个客户，所以出发前他先向当领导的父亲请教面对难应付的客户应该注意哪些地方，爸爸就告诉他应该用心倾听对方的话，并用自己的话语来和对方交流，跟桂慧说的大差不差。麻衣感慨，爸爸妈妈果然很有夫妻相。他到目的地的时候，客户爱川先生正在钓鱼，麻衣便直接上前询问对方自己上次有没有教的不好的地方，爱川连忙否认，解释上次只是因为他对电脑一窍不通，所以一直在听麻衣讲，而麻衣的讲解简单易懂，自己已经会了一些了。这时一条鱼上钩，麻衣也跟着激动起来，觉得能在海边生活真是太好了。可爱川却说大海也有危险的一面，他的好朋友就在八年前被大海吞噬，遗体至今没能找到，当然他也从未想过要离开这里，反而希望自己也能救一些人。麻衣被他打动，两人之间的关系也更近了一步。另一边，桂慧独自一人去超市采购，正决定晚餐吃便当时，居然偶遇了守屋姐姐。听说桂慧今晚一个人在家，守屋便带她来自己家吃饭。晚饭是守屋亲手做的海鲜饭。桂慧觉得这女孩子真是不错，长得好看又知书达理，做饭还这么好吃，所以她直接问守屋是不是喜欢龟介叔叔。没想到守屋直接否认了，表示他们真的只是单纯的朋友，自己对龟介先生也只有敬重之情，因为他从小就不太擅长和异性打交道，还有过一次非常失败的恋爱，那之后就一直很排斥和异性来往。但是进入公司后，有一次他工作出了错，
龟介不仅帮他解决了麻烦，还将责任全部揽在了自己身上。那之后，守屋就特别敬重这位上司。不过以前的龟介看起来根本不想和人扯上关系，他也不敢搭话，是最近才聊得比较多。桂慧自然知道龟介的改变是因为什么，也明白守屋对龟介真的没那个意思，但那只是现在，尊敬与憧憬可是很容易就会转为好感啊。这时女儿给他发来了消息，问他东京有哪些名胜古迹，然后兴高采烈地分享自己和爱川先生的相处经过。桂慧顿觉不妙，闺女这是桃花来了啊。事实上麻衣和爱川的进展确实很快，爱川刚好有点事要来东京，麻衣就带他一起在东京游玩，两人还来了一家非常有名的甜品店，店里全是女性客人。麻衣原本还担心爱川会有些坐立不安，没想到对方这么坦然，只顾着欣赏美食，根本不在意周围人的目光。爱川是来东京参加婚礼的，但他自己却觉得结婚只是件麻烦事。关于结婚好不好，麻衣也不知道，只是看到他父母在一起携手度过难关，他就觉得好像这种关系也挺不错的。这番话启发了爱川，让他也开始思考起了婚姻的好处，不知不觉要到婚后派对了，而麻衣准备的很多景点都还没参观到呢。爱川便直接表示可以下次再约。麻衣吓得分别后赶紧给妈妈发消息，问这是不是请求交往的意思。妈妈让他自己想，如果他觉得不错，那就好好珍惜这份感情吧，不过这件事得对爸爸保密。和女儿聊完之后，桂慧突然想起来自己的妈妈最近约会也挺频繁的，看来是好事将近啊。桂慧的妈妈千家一下班就和最近约会的那个男人去了居酒屋，男人说自己的工作要调到隔壁县了，妈妈毫不犹豫表示自己会尽快辞职，看样子是想跟他一起去。男人没有阻止，千家又自顾自发起了牢骚，当初刚结婚的时候他努力经营这个家庭，只是想过普普通通的平凡日子而已，结果前夫还是出轨了，这件事给了他相当大的打击，以至于害怕进入下一段婚姻。不过在听了男人的安慰后，千家觉得自己好像又有勇气了。这时一个小男孩来了他们的包厢，男人看起来还挺喜欢孩子的，于是千家做了一个决定，几天后就带桂慧去见了那个男人。原来在此之前妈妈从没说过自己还有个小孩，好在男人并没有介意，桂慧也为妈妈能拥抱新生活感到开心。然而下一秒就听到妈妈说要带着她搬去男人工作的地方，说完后就去了卫生间，留下桂慧和男人独处。男人给桂慧讲了他妈妈的父母的故事，总之是因为原生家庭和前夫背叛的缘故，妈妈才变得像现在这样偏执。虽然失去了很多以前的记忆，只记得妈妈经常拿自己撒气，还不给她做饭，但桂慧也觉得妈妈一个人工作养家很辛苦很厉害，所以她自然是要跟着妈妈一起离开的，哪怕会因此远离自己原本的家人。殊不知这些话全都被妈妈给听到了。之后桂慧就一直考虑该怎么把这件事告诉龟介和麻衣，她先坦诚自己家其实是单亲家庭，因为妈妈准备再婚了，所以不久后他们就要搬到隔壁县跟那个男人住在一起。没想到龟介听完后反而松了口气，原来只是搬家啊，跟生离死别比起来都是小问题了。麻衣也是这么想的，而且隔壁县的话离得又不远，还是能时不时见面。听到丈夫和女儿这么说，桂慧的眼泪夺眶而出，于是为了能更好地珍惜现在这段时光，龟介觉得有必要在圣诞节那天进行家庭派对。可惜桂慧要和妈妈以及那个男人一起去游乐园，而且麻衣也不一定有时间哦。麻衣赶紧否认，事实上他已经邀请过爱川了，但爱川说很久之前就已经跟朋友约好那天要一起旅行。看着龟介和麻衣讨论圣诞节安排，桂慧也忍不住对新家庭产生了期待。另一边，千家下班后又和那个男人约会，男人让他们不用另外租房子，直接跟自己住一起就行，不过最近有些忙，可能没时间回复消息了，当然圣诞节肯定会空出来的。而桂慧已经开始考虑圣诞节要不要买个蛋糕，感觉他们真的要变成一家人了。到了出发的时候，妈妈还给了桂慧一条新围巾，果然有了爱情的滋养，情绪稳定多了。到了游乐园门口，妈妈感慨以前和桂慧一起出来时也是到这里呢，和桂慧一点都想不起来了。紧接着妈妈向桂慧道歉，然而等了很久那个男人都没有来。另一边，和爸爸过圣诞节的麻衣也一直心神不宁，看到爱川的电话立马接了起来。爱川在为自己拒绝了他的邀约而道歉，表示自己明天应该能提早回去，
希望晚上能和他见一面。麻衣红着脸答应下来，而龟介还对此一无所知，贵慧这边就不是很顺利了。男人爽约还不回消息，妈妈又变成了那副随时都要发疯的样子，不过还是决定买些高档料理回家吃。结果万万没想到，居然在商场碰到了那个男人，而且身边还跟着明显是他妻子和孩子的人。于是在看到那个男人独自往抽烟区走去的时候，妈妈直接扔下贵慧跟了上去，回头看到千家，男人面露惊恐，吓得当场下跪道歉。而千家回去后也狠狠发了个疯，贵慧心里也不是滋味，又不知道该怎么安慰妈妈。唯一值得高兴的是他们不用再搬家了，而贵慧决定为妈妈做一些自己力所能及的事情，那就是料理。她知道妈妈肯定也想重新来过，所以才会向她道歉。再一次遭受背叛之后，千家可没打算那么轻易就放过对方，结果一进客厅发现女儿给自己做了一份蛋包饭，不仅没有表示感谢，反而觉得自己更悲哀了，把贵慧给吼了出去，那份蛋包饭也完全没碰，独自一人坐在脏乱的沙发上。然而到了第二天早上，贵慧下楼发现蛋包饭已经不在那里了，盘子也已经洗干净了。果然妈妈最终还是把那份蛋包饭吃了下去，吃着吃着就开始泪流满面，并且意识到就算自己一无所有，最起码也还有个爱她的女儿。而贵慧又将搬家取消的事情告诉了龟介和麻衣，龟介高兴不是，不高兴也不是，不过贵慧倒觉得也不是那么糟，反正对面是个渣男。日子就这么一天天过去，这天千家的同事给了他一份从老家带来的花灵糖，让他带回去跟女儿一起吃，可千家从来没说过自己有个女儿。同事表示一开始就听店长说过了，而且他们家也是单亲家庭，所以能够体会到一个女人要养小孩有多辛苦。千家不明白对方为什么要跟自己说这些，紧接着就听到同事说他的母亲上周去世了，就是在回去参加母亲葬礼的时候才回想起了过去的时光，心里充满着对母亲的感激和后悔，所以才会想跟同为单亲妈妈的她聊一聊。结果等千家回到家，打开了电话的录音，就是自己的妈妈开口就问她要钱，明明她曾经下定决心不要成为自己的母亲那样的母亲，最后却还是伤害了女儿贵慧。她便带着花灵糖敲响了女儿的房门，可贵慧不知道妈妈今天会提前下班，这会儿还在跟龟介和麻衣待在一起呢。而妈妈冒着雪出门找她，刚好撞见自己的女儿和两个陌生人和美美走在一起，而且听他们的对话似乎很熟悉的样子，就像真正的一家三口。妈妈悄悄跟了上去，一直在门口等着贵慧出来，没想到贵慧把手机落在了龟介家，龟介追上去送手机，就撞见千家质问他这是怎么回事，双手死死抓住贵慧的肩膀，觉得连女儿都背叛了自己。龟介赶紧阻止，意识到这个女人就是贵慧现在的母亲，表示她的训斥方式是错误的，自己也是一位孩子的父亲，身为父母不能不问缘由就单方面辱骂孩子，这样就不是教育了，只是在把孩子当成出气筒。然而这番话却更加激怒了千家，你什么东西也敢来教育我。意识到龟介可能要说出不得了的话，贵慧大惊失色。千家教训贵慧的场景刚好被龟介撞见，意识到这个女人就是贵慧现在的母亲，龟介对她非常不满，斥责她这根本不是在教育孩子，而是将女儿当成了出气筒。千家一下子想到了自己的母亲，但龟介算个什么东西，也敢来教她如何做母亲。就在龟介差点说出实情的时候，麻衣及时出现阻止了父亲。龟介这才发现周围其他居民已经站在一旁看热闹了，因为涉及到了小孩子，还在犹豫要不要报警，他也只能眼睁睁看着千家将贵慧带走，毕竟他和麻衣现在与贵慧没有任何关系。回家之后两人才发现连手机也没能还给贵慧，怪不得贵慧一直不说自己家里的事。可比起担心妈妈的情况，麻衣更担心父亲，万一父亲因为闹事被抓起来，那可能就再也没办法见到妈妈了。龟介也只能强迫自己冷静下来，开始考虑该如何将这些离谱的事实告诉贵慧现在的妈妈，但这种事情说出去谁能相信呢，说不定会让贵慧的处境变得更加艰难。另一边，千家也对着贵慧大发雷霆，自家女儿居然跟别人和和美美走在一起，就仿佛他们才是一家人一样。千家甚至扬起了巴掌，问贵慧和那几个人是什么关系，但贵慧始终一言不发，而千家的巴掌也没落下去，表情是前所未有的难过，为什么女儿一句话都不对自己说呢？最终她沉默地离开了贵慧的房间，
桂慧也开始收拾屋子。她能理解妈妈现在的不安，毕竟才刚被男人欺骗，就又撞见女儿跟别人走在一起，但她也没办法告诉妈妈实情。就在这时，桂慧看见床底下有一个盒子，上面写着宝物两字，而客厅里的妈妈也在借酒浇愁，脑海中回荡着龟介说的那些话，明明都是自己小时候经历过的事情，却还是犯了同样的错误。原来千家小时候也特别懂事，为了让妈妈轻松一点，包揽了所有家务，只希望能得到一句夸奖，结果妈妈回来后看都不看，还指责她乱动东西。后来千家到了叛逆期，妈妈也还是那副鬼样子，就好像千家不是她的女儿，而是仇人一样。在那之后，她甚至拿走了千家辛辛苦苦打工赚的钱。千家从来没有从家人身上感受到爱，所以无数次发誓绝不会成为那样的人渣母亲，没想到还是对桂慧做出了那些事。此时屋里的桂慧也打开了那个盒子，里面却只有一张她和妈妈的合照，两人都笑得那么开心，桂慧的眼泪却夺眶而出。这个晚上所有人都注定无眠。第二天龟介就迅速处理完工作，然后请了下午的假。守屋见状有些担心地跑来问是不是万里华出什么事了，因为他昨天给万里华发消息，对方没回，龟介解释只是因为他把手机落自己家了，然后就迅速离开公司。另一边千家还在店里忙活，同事问他女儿喜不喜欢土特产，千家坦诚自己还没拿给他，并且说了母女两人相处不愉快的事情。同事却反问他，那你有下定决心当好父母吗？其实只要下定决心勇敢面对的话，亲子关系肯定会逐步改善的，所以在和孩子沟通之前，不妨先问问自己的真实想法是什么。而桂慧的感冒也越来越严重，还好回去的路上碰到了蹲守的龟介，龟介将手机还给了他，并且表示自己要试图说服他现在的母亲让桂慧搬到自己家住，为此自然要坦诚一切。龟介当然知道桂慧肯定是好孩子，可那种不珍惜孩子的母亲根本不值得他言听计从。从昨天的事情就能看出来，这个妈妈对桂慧没有丝毫爱意，是一个自私自利根本不配为人父母的人。龟介越说越过分，桂慧终于听不下去了，才只见过一面，凭什么以为自己就完全了解别人的父母了？其实龟介也只是想让桂慧搬过来，他们一家三口再次重聚，可他忘了桂慧已经死了，现在站在他面前的其实是万里华，是千家的女儿。说着说着桂慧就晕了过去，龟介这才发现桂慧的体温不正常，而且今天还下大雨，他赶紧背起桂慧往家里走去，没想到半路碰上了千家，千家扔下伞就冲了上来，这样焦急担心的表情可不像是一位自私自利的母亲。他让龟介将桂慧带回了自己家，帮桂慧换好衣服安顿到了床上，自然也注意到了那张合照，那还是他们两人一起去游乐园时拍的，虽然丈夫不在，可母女两个还是玩得很开心，明明那时候他们是那样的幸福。等到桂慧从梦中惊醒，看到妈妈趴在自己的床边，也终于下定了决心不能再隐瞒下去了，先给龟介发信息提了一下，希望在坦白的时候他和麻衣也能到场，龟介和麻衣自然不会缺席。其实现在龟介对千家的看法已经有所改观，那天他就已经向千家道歉了，他的确是一位真正的母亲。事到如今，所有当事人终于到齐，龟介先保证自己接下来要说的绝对没有半句假话，结果第一句就是万里华其实是他老婆，准确来说是他老婆的投胎转世，然后将桂慧觉醒记忆前后的来龙去脉讲了一遍。一开始千家自然是不相信的，但面前的三个人都这么说，龟介更是告诉他桂慧是去年四月恢复的记忆，难道你就没有感觉到什么不同吗？千家刚想否认，最近发生的那些事情就浮现在了脑海，再回头望向万里华，却似乎看到了一个陌生的女人，这段时间女儿所表现出的成熟的确不像是一个小学生。最终千家选择接受这个离谱的解释，然后问龟介他们打算怎么做，是要把她带走吗？龟介坦然表示一开始的确是这么想的，因为那时觉得千家作为母亲太不称职了，但后来看到了她照顾桂慧的身影，让她意识到自己并没有认真了解她的为人，所以她想开诚布公地问一下千家本人究竟是怎么想的。千家还没说出自己的想法，桂慧就先把那张合照拿了出来，就算她有桂慧的记忆，现在也还是万里花，她知道是妈妈生下她并抚养她长大。龟介也鼓励千家说出真实想法，最终千家还是说出了那句话，她想和万里华一起生活，
想和女儿重新开始，这个答案也在归介的意料之中。不过他提醒了千家，今后如果他再对这个孩子做出什么毫无爱意的行为，自己一定会把桂慧带走。当然现在这个家依旧还是这孩子应该带的地方。说完这些话后，归介和麻衣就准备回去了。桂慧也很感激丈夫和女儿，然后又回到了妈妈身边。听到女儿说的那句妈妈就是妈妈啊，千家再也压抑不住自己的愧疚和自责，捂着脸嚎啕大哭。自从把话谈开之后，千家就决定积极面对生活了。今天还特意跟同事调班，因为想去找个正式职员的工作，这样以后才能更好的养女儿。同事大姐非常支持她。这时注意到了外面一直招手的小女孩，原来是桂慧来接妈妈下班了。如果是以前的千家肯定视而不见，但现在她也跟桂慧摆了手。桂慧心中激动，迫不及待就给归介打了电话道谢。而归介一到家门口就看见一个陌生男人，还没问清怎么回事呢，麻衣就从家里冲了出来，刚想跟父亲解释一下，爱川就直接来了一句，我正在和麻衣小姐交往。归介当场破大防，而爱川这次过来是送自己钓的鱼的。归介强颜欢笑邀请他来自己家坐坐，没想到居然被拒绝了。等人走后，归介哭唧唧跟老婆打电话求安慰，桂慧却在那边大喊着她也想看看麻衣的男朋友长什么样。第二天归介也是一脸沮丧的去上班，守屋就关心的问了几句，得知是女儿交了男朋友。一想到麻衣小姐以后结婚肯定会搬出去，到时候归介就孤身一人了，守屋就想为她做点什么，刚好今天公司要办新年会，那就只能好好喝一顿了。另一个暗恋守屋的同事看到这一幕心里很不是滋味，在酒席上就问归介，从去年开始就变得很开朗，是不是找到好对象了？归介并没有否认。听到这边在聊归介的事情，守屋就直接凑了上来，胖同事就故意拱火说这小子现在有个心上人，却没勇气跨出那一步。受同事解释，因为他还没搞清自己的心意，不知道这份情感究竟是不是恋爱，毕竟他也到了该结婚的年纪，却还没有做好身为一个男人的觉悟。作为过来人，归介就建议如果有想和对方在一起的想法，那就能算是产生恋爱情感了，而且如果在对方难过时想要给予对方助力，一起度过难关的话，这也已经算爱情了。既然有了爱情，考虑结婚也未尝不可。对面的男同事恍然大悟，旁边的守屋也仿佛明白了什么，脑海中出现的全是这段时间和归介相处的画面，于是他也顿悟了自己对归介的情感。另一边，麻衣打电话告诉妈妈说爱川邀请他们一家去海钓，居然这么快就见家长了，桂慧自然也是想跟着一起去的，哪怕是以邻家小孩的身份。当然主要是麻衣担心爸爸一个人会受不住，于是桂慧便在吃饭的时候跟自己的妈妈商量，没想到妈妈现在这么好说话，听完桂慧的解释没怎么犹豫就答应了下来。她觉得自家女儿有点可爱，提醒她到时候别忘了让那个男人送她回家门口。到了周末，一家人都来到了海边，爱川是借朋友的船带他们出海，这也是桂慧第一次见女儿的男朋友，没想到长得还挺帅。麻衣红着脸表示自己并不在意他的外表，而是喜欢他为人温柔和表里如一，把爱川浑身上下都夸了一遍，连男朋友什么时候回来都没发现。旁边的归介却越听越沮丧，桂慧赶紧捅了他一下，示意他别那么扫兴。今天的船长就是爱川的那位朋友，悄悄问爱川是怎么交到这么漂亮的女朋友的，还说要给麻衣讲讲这小子小时候的糗事。看到年轻人们这么开心，桂慧也很欣慰，叉着腰让归介也赶紧振作一点，毕竟对方将他们的女儿当作伴侣珍惜，他们也要为她的成长感到开心啊。归介这才精神起来，下定决心要展现自己作为父亲可靠的一面，结果一开船就吐得七荤八素，爱川赶紧送上晕船药，还好到了钓点船就没那么晃了。爱川就开始教归介如何钓鱼，看着这幅画面的桂慧和麻衣母女即便被撇在了一边也感觉挺开心的。桂慧甚至考虑到了结婚的问题，如果是爱川的话应该没什么月婿问题吧，因为感觉女儿不像是那种会频繁换男友的人，所以如果感觉不错那就快点定下来结婚吧。那边归介也在爱川的指导下成功钓上来了第一条鱼，桂慧也撒娇让爱川哥哥教他，大家度过了非常愉快的一天。结果钓着钓着鱼饵没了，桂慧就让麻衣去问一下爱川还有没有多余的，然后自己跟归介卿卿我我，
圭介现在已经不担心女儿会结婚搬出去了，因为他还有老婆啊。其实圭惠也觉得自己非常幸运，这世界上每天死去的人那么多，只有他还保留着前世的记忆，甚至找到了前世的家人。圭介让他不用多想，就当成是命运的指引吧。这时圭惠突然揉了揉眼睛，吐槽最近好像总是很容易困。而另一边，麻衣刚好撞见爱川和那位朋友的对话，这才知道自己的男朋友居然还有个白月光前女友，而且正是爱川之前说过的8年前被海浪卷走的那位。麻衣的心情瞬间跌落谷底，没有上前质问，直接离开了。晚上去朋友的店里吃饭，麻衣也是一副心事重重的样子，不停地拒绝爱川的邀请。桂慧敏锐察觉到女儿肯定是发生了什么事情，但麻衣说她想一个人去海边走走，便先由着她去了。此时爱川也猜到了什么，等麻衣出去后，直接跪在圭介面前说有重要的事情要告诉他。与此同时，麻衣独自一人徘徊在海滩上，开始思考自己究竟是不是替身。没想到爱川说完重要的事情就追了出来，直接问他是不是听到自己和朋友的谈话内容了。麻衣却反问他是否还在等待那个人回来，以及自己是那个人的替代品吗？前一个问题爱川犹豫了，但第二个问题他立刻否认，表示自己只是说不出口而已。因为麻衣看上去很仰慕他的父亲，而圭介一直思念着亡妻，所以爱川担心麻衣会对已经放下的自己感到失望。今天邀请他们一起来钓鱼，也是想要借这个机会告诉那个人，他也遇见了想要一辈子在一起的人，而这个人是麻衣。随后又冲着海面大声呼唤了前女友的名字，感谢他曾经的陪伴，但现在自己要跟麻衣一起走下去了。躲在石头后面听着的圭介泪流满面，他一直以为对死去的人念念不忘不见得就是一段佳话，却没想到自己对桂慧的执念却造成了麻衣的困扰。而像爱川这样找到新的对象继续向前迈进，同样也是一件很了不起的事情啊。桂慧的心中也很欣慰，抬头还看到了流星划过天边，不过立马就又困了。回去之后圭介便背着他送他回家，在路上的时候桂慧就醒了，然而在看到圭介和麻衣的那一瞬间却面露惊恐，立马从圭介的背上下来，满脸警惕地问他们是谁。此时桂慧的表现就像是一个真正的小学生，没有前世记忆的那种小学生。这个男人当接管10岁小女孩叫老婆被警察抓了，还好千家很快就赶了过来，向警察解释了一下，圭介和麻衣就被放出来了。可桂慧还是在那儿哭。等到回家之后，千家仔细询问了一下，发现桂慧不仅不记得今天做过些什么，也不记得圭介和麻衣是谁，甚至完全失去了这一年来的记忆。圭介和麻衣听到这个消息都如遭雷劈，但圭介心中还有一丝希望，既然桂慧能记起过第一次，肯定也能记起第二次。然而等桂慧一觉醒来，还是完全没有记忆，她的记忆还停留在1年前，那时候千家刚离婚，对女儿的态度并不好，所以桂慧战战兢兢的，千家就柔声安慰，不想吃饭的话也可以先不吃，还带桂慧去学校向校长和老师解释情况，只说万丽华突然失去了1年的记忆，希望能请假一段时间好好休息一下。在老师问起原因的时候，千家主动承认了错误，都怪她离婚后没能好好面对万丽华，但老师却安慰她说自己经常从万丽华那里听到关于她的事情，说妈妈换了工作明明很忙碌，但会帮她准备好好吃的饭菜。校长也表示只要认真去面对一定能互相理解的，如果千家有什么困难的话也可以寻求学校的帮助。千家也是这才发现从封闭的内心世界走出来后，外面原来一片光明。他牵着万丽华小小的手回家去了，还亲手做了丰盛的料理，万丽华也恢复了食欲。吃完饭后，千家还亲自教万丽华学习。休息日的时候，千家把圭介和麻衣都叫来了家里，给万丽华重新介绍了一下这俩人，说他们是自己的朋友。万丽华也乖巧地为上次的事情道歉。这几天和女儿的相处让千家确定，现在的万丽华肯定是恢复桂慧记忆之前的万丽华，而这一年来的桂慧确实不是真正的万丽华。麻衣一听就破防了，在他心中就算没有了记忆，万丽华也还是他的妈妈。对此千家表示了理解，毕竟他也把之前的桂慧当成了女儿。不过当前还有更重要的事情，千家向圭介和麻衣提出了3个请求。第一个是希望他们帮忙照顾一下万丽华，毕竟现在的万丽华只是一个普普通通的小学生，但千家刚找到新工作比较忙，不放心她一个人在家里。
福威杰一口答应下来。他们也想多跟万丽华相处一下。第二个请求是希望他们能称呼自己的女儿为万丽华，而不是桂慧。第三个也是最重要的，如果一段时间后桂慧的记忆还是没有恢复，希望他们两人能就此放弃。最后龟介和麻衣都同意了，因为他们也没有办法。如果万丽华真的彻底失去了身为桂慧的记忆，那他们和这个小女孩就没有任何关系了。所以现在只能寄希望于万丽华能恢复记忆。第一天是麻衣去给万丽华当家教，龟介则来到了桂慧的墓前。虽然失去了一年的记忆，但万丽华学得很快，应该要不了多久就能追上学校的进度了。他也想尽快回去上学，不过比起突然少读了一年书这种事情，万丽华更惊喜的是妈妈变得很温柔，就好像之前的那个妈妈又回来了一样。因为刚觉醒前世记忆的时候，千家才离婚没多久，万丽华对那个凶巴巴的妈妈印象并不深。这时麻衣注意到了旁边的一幅画，没想到才十岁的万丽华就能画得这么厉害，可麻衣却隐隐感觉有些不对。只是失去记忆的话，个性会产生这么大的改变吗？这个万丽华跟她的妈妈桂慧完全不像同一个人。另一边，龟介依旧站在桂慧的墓前，想着千家说的那些话，难道自己又要再一次失去妻子了吗？突然一位僧人过来搭话，还邀请龟介来寺院坐坐。僧人对龟介印象很深刻，多年前桂慧刚去世的时候，他也哭得这么伤心，没想到都过去十年了还没走出来，就像心里破了个大洞，想要修补也无从下手。可最近的龟介明明已经将那个洞补起来了，结果现在又重新被打开。面对僧人的善意，龟介决定敞开心扉倾诉一下，提起了投胎转世的事情。几天后，万丽华已经跟上学校的进度了，迫不及待就想回学校上学。千家却有些担心，一再叮嘱女儿，哪怕有任何不安都可以告诉老师，自己会马上过去接她的。好在上了一周学后并没有什么大问题，班上的同学们也都很友善。麻衣也将这些事分享给了爸爸，吃饭的时候突然提起万丽华很会画画的事情，想知道妈妈也是这样吗？但桂慧完全不会画画，而这件事也让龟介陷入了沉思。这天麻衣突然要开一个线上会议，只能把万丽华叫到家里补习。紧接着龟介也下班回来了，龟介不知道该如何面对这个失去了记忆的万丽华，手忙脚乱地去厨房倒茶。万丽华则注意到了桌子上摆的全家福，还有那张结婚契约。等龟介拿着零食过来的时候，只是一个回眸就让他确认自己的妻子终于又回来了，桂慧又恢复了记忆。麻衣激动地上前抱住妈妈，龟介也抱住了妻子和女儿，父女俩哭成一团。平静下来后才讲了这一个月发生的事情，而桂慧居然完全没有这个月的记忆，只记得那天睡着了，再睁眼就是站在桌子前面发呆。不过不管怎么样，麻衣都觉得妈妈能恢复记忆太好了，因为失去记忆时的妈妈简直就像另一个人一样。听到这句话的龟介和桂慧都是心事重重的样子。晚上桂慧回到了自己家，还没来得及告诉千家她恢复记忆的事情，千家就先拿出了给她买的礼物，居然是一台新手机，还办理了号码。因为之后她可能会因为工作常常晚归，如果万丽华有需要可以随时给她打电话。妈妈也想努力做个好妈妈。听到这些话，桂慧的眼泪夺眶而出，哭着跟千家道歉，告诉她自己又变回来了。其实不管是龟介还是桂慧，心中都已经有了隐约的猜测。那天僧人告诉龟介，佛教里虽然有生死轮回的观念，但投胎转世之后记忆是不会留存下来的，而是从一段新的生命开始重新学习，所以还留着前世的记忆，就说明这并不是投胎转世。而万丽华失去了桂慧的记忆，并且与桂慧的外貌气质没有任何相似之处，这俩人很可能根本就不是同一个人。所谓的投胎转世其实是附身，十年前出意外去世之后，桂慧的心中同样留着对家人的眷恋，以至于灵魂依旧停留在人世间，偶然之间附身在了万丽华身上，等借用万丽华的身体把丈夫和女儿拯救了之后，也就没有遗憾了，不自觉就解除了附身，让万丽华的灵魂又重新掌控了身体。也就是说万丽华的身体现在有两个灵魂，至于究竟如何选择，不是龟介和其他任何人能决定的，要看桂慧自己。而桂慧此时已经哭成一团，很明显她也明白了自己是怎么一回事。